圣旨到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购物主持人香槟接旨。香槟最近乱吃乱喝，三餐不正，日夜颠倒，衣服本来刚刚好，现在不知怎么扣不上，各领香槟在指定期限内至少色限五公斤，为期六个星期，若违此诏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臣最近很忙啊，可不可以明年再减呢？皇上圣明，早知道你别等得得，若你明年再减，明天你就不用来了。皇上英明，皇上万岁了。